光个蛮狗也不能这么玩吧？闹妈的！他一级都不玩游戏了，怎么玩？DF 直接全用了，怎么会有这么抽象的人？还行啊，永恩一换一血赚，他 TP 舒服死了。那么这样玩游戏也一点都不划算。然后蛮王有个助攻也没啥用。这蛮王好奇怪啊，搞事的班子。太能搞了。这个刀卡在这了。我操，永恩还是优势呢。永恩好像比亚索厉害好多，这永恩钻石，这是中式王者老亚索，这永恩但是钻石，钻石越级击杀了。不过你能排到王者的钻石，他都是感觉王者得慌一下的。你排到比你分段低的人呢，你肯定得慌啊。哎，我失误了，我的失误有点多。我得调整一下，玩的有点小问题。175码的大砍刀，我可不敢惹。不帮忙吗？王者英雄不是搞笑是啥？还得吃蛮王的经验，我这波血赚的。학살중입니다。哎，有时候你键盘就按的响一点，不然没那个感觉，好吧，就得狠狠的按键盘。我操！你这一刀能 A 到啊？他这一刀把我 A 的有点吓一跳了，说真的，隔这么远的，犹如晴天霹雳了。太夸张了，蛮狗，蛮狗混线就好，咱不是他对手，咱得好好混。建议打蛮王这版本应该是畸形的，应该是没法打得过的。剑姬应该打不过蛮狗，妈的，看一眼手机，这人不让我回家呀，不让玩手机是吧？那咱就不走了呗，现在走吧，可以走了，有人走了，他推线我就可以走，他不推线我走不了。哎呀，我操呀，你这个畜生，你真是个畜生。哎，你的妈不够用了兄弟，你的妈真不够用了，你有点恶心人了。不是我在这里回城啊，这条狗就一直搁那恶心脑子呀，怎么办？你真是条狗啊，不是你能这么恶心人。呼，牛狗喽。哎呦，好吓人。哎呀，致命一中200码呀，我操呀，这么远的 A 道啊，
啊，我接受不了，我要急死了，要怒火攻心了，给他搞的。蛮狗不能加强这么过分吧，我感觉。哎，帅的，这岩雀，我日，岩雀，你有点厉害，你很有东西。他致命又点满225码，我怎么跑啊？我逃不掉呀，我真逃不掉。我好想逃。他妈的30米大刀啊，这么远都能给我一刀，我真懵了。这玩意剑姬好像有点打不掉了，不像我这么带的话，只能混线，只能耐线。应该正常对线，应该不太可能是他对手。玩耐线的应该好一点，出进食，出不假鞋，带疾跑，带 TP， 这样回家的时候不会掉卡皮，不然你回家一波卡皮会掉很多的，主要是不好回家，不然我都在疾跑闪现了，回不了家了。侠大刀咋不用呢？他不是一百多蓝量才能用，大刀收尾是吧？被喷死了。出肉装没用，得用极好拉扯平 A， 不然还能一直 A 你的话，你确实还没办法。要躲掉他的平 A 才行。挑选控制抵消了，定住。哎，完了，我有预感。他不动手，你不能出去啊。你他妈发病了，哥们！你是真厉害，跑得比他快是真不行，我发现。就得跑得比他快才行，这玩意儿真有点毛病，你指定有点毛病。唉，太离谱了，我是真不知道怎么打，除了混线以外我没有办法，我是真没有思路去打这个东西，真没有什么好思路，只能这样打是最有效果的办法。等出完神话以后呢，把他那个，对吧，他这英雄也就五秒啊，控一控就完事了，这个确实没什么好办法，有一说一。我先要嘎了，可惜呀、啊，因为这种太莽了，你稍微过渡一下，过渡完之后就好打了。
挺逗人的但是我打不过他呀，打不过蛮狗呀，愁死我了，我他妈塔都守不了，你帮我再守一波吧。我操，我人家被虐昏了，蛮狗有点厉害，感觉想打比赛得把蛮狗玩好一点，这英雄真有点厉害。不会蛮狗人有难了。没用啊兄弟，你个皇子有什么输出呢？顶着蛮王选剑姬确实逆天，那这么说我以后被蛮王单杀了，你能原谅我了，你能觉得我是一个正常人了、啊、说明剑姬打不过王，剑姬打不过蛮王是正常的，打蛮王你不带疾跑连线都没法混，带疾跑还有资格混线，主要连家都回不了，真的有时候你们 TP 回不了家，他的推荐能力还快了，所以说疾跑 TP 都是要带的，缺一不可，我算是吃过亏领教过了，确实得需要这两个技能。这皇子没什么水平，我说真的，像是个不会打也是的，感觉没什么水平的样子。玩十偶人他都 A 不出来，不知道怎么回复你啊。但十偶人打蛮王需要人帮，不能被抓。十偶人打蛮王一定要人帮才行，不然很容易被蛮王打穿线的。你不能看一个东西只看它的优点，你要看它的缺点。十偶人没位移，对吧？被蛮王减速到以后，如果被抓一波，被越塔，那都是很伤的，你知道。死一波以后连线都没法混，好歹也就存在于一个减攻术一个高护甲，但是前期还能过渡了，这个是一个很难的点。一起跑吧，反正蛮王打不了团，没大招，跟他互换大招就够了，他没大打不了团的，咱无所谓的。现在的剑姬大招已经拉扯不动疾跑怪了，打诺手蛮王都得带疾跑，不然你拉扯不动他的，就狙着 A 的时候很难受。你有点脑瘫，说真的，这人玩的有点脑瘫的。但是皇子来，我未必就怕他，你知道吧？我不怕他的呀，我他妈还在站出来给你打，给你打，有本事你就诓我。不仅不怕，我还要挑衅他。你没必要来呀，他来他死，我随便单杀他。一手战斧把血回上来，打出识破，他没有胜算。
输了你没有胜算，但这波其实差点就赢了，这波我失误了有点，他差点就赢了我，但他还是没操作过我，被我扭掉 Q 了。野剧罢了，真以为自己很强，我只能说，当你面对蛮王的时候，你都不知道怎么处理，处理成这个样子。 跟野剧关系不大，你知道吧？我这对线处理的很好。他咳血中了，好像我还真死了。 我的极限识破，不然真没机会了。这波识破有点极限，不能白给啊，白给很危险，出点护甲，再把整个难盾。第三件职业难盾，破电者的收益虽然高，但是不是每一波都能带得了线的吧？我感觉这个线不是你想带就能带的，破电者虽然收益高，但是也得出难度。第四件再出破电者。 你不能死，这个鞋子出的都有问题，说实话。公路鞋虽然好用，但是玩的中期就不好用，前期好用一点。公路鞋就打个前期，玩的中期你就知道被砍有多难受了。可能蓝帽被偷了，看一下。 吸住了，不打了吧，抓紧带下吧。这波赶时间，这波应该不是很需要我。岩雀拉扯阵容太厉害，他只要想现在，对面开不起来的。 要被砍死了，这把好像没有太多的作用，玩的这样也算 OK 了，作用没有特别大，够了，已经足够了。我先把那盲王变得没用了。 아군이 당했습니다. 포탑을 파괴했습니다. 적 더블킬. 把你他妈气到墙里面去了，盲王尸体都不见了，被我气进墙了。 直接蓝盾，蓝盾跟冰心到底该怎么选择呢？我也不知道啊，应该是蓝盾好。哎，我也不懂，反正出了一个就想出另一个。两个都有效果吧。冰心来说的话，如果你不缺蓝量的话，应该没必要出冰心。冰心应该是蓝量要紧。他肯定是那个蓝量关键一点。正畸代替神炎不缺蓝量的话，好像冰心的作用好像没有蓝盾大。他是没大呀，他怎么可能有大？他刚打完一波团。
你不缺男的话，你没必要出冰心吧？你能出冰心跟蓝盾这两个装备，首先是对面阵容一定有让你出得到你，就是什么情况呢？就对面一定有个亚索或有个蛮王，这种情况你会让你直接避开破裂者出冰心或者是蓝盾，所以说就不用考虑冰心了。 我就不去了吧，还有事。这房子还能这么偷？锁子哥呢？锁子哥跑不掉呀。冰心在以前。 缺男的时候可以用，现在这版本，对吧？蓝满五都共享，然后又有信神鞋的加持，完全不缺男将，就不用考虑冰心了。冰心一般是纯坦克出的装备，像15人那种玩意出的装备，剑姬还是以保自身为主，看不出来。 房子 EQ 怎么这么慢？我操，这卢仙他妈的选择站着死啊，都不撤退的，一定要站着死。这个下他给他呗，他有什么用呢？<咳> 冰心是给贾格斯出的，需要那种很多级数，然后缺男的英雄，剑姬不是很缺男，和新人神没有必要出了。 倒钩，小声一把。